冠军是先领班，然后班第二个是下面。你有广播器吗？没有啊。我都在那台啊。这里的夜台今天各站4小号是北上起点1分往台北东山的4小号。亚军席阳杰、林恒慈，叫他名字叫出来，陈志佑、家长要合照过来。齐伟哲、林新哲、家长会来。何培慈、丁义欣、杨炳燕、汤江华。来看这边。来康光文。来，亚军。林文阳。黄启凯、李春明。来帮我拿。李泽维，好，这些都是第2名的，听到了吗？叫到名字的第2名哦，照号码没有照分数哈。家长会来。好，赶快排队照第2名的哈，叫到名字的都是第2名。对，好，1、2、3，没有我。好，是啊。千万不要跟他照，就可以等下跟他站在一起照啊。他已经段位了，很棒了。好，这里啊。按照号码叫名的，按照号码叫。大家换过来，是。好，我来先拿，来，这里各位好，现在夜台听到的4小号是北上起点1分往台北东山的4小号。因为我们是按照号码去唱名的，不是按照分数。它是往台北东山4小号在夜台快要开张，还没上车立刻请上车。三金银，这个是三金银。好了，1、2、3，三金银。过来。好，张金银还没涨。2、3，不是。好，1。好，可以，好来，先。携手这没有放。